敲打铁砖呢？我不管，反正你影响我休息了。人家都是晚上睡觉，为啥你非得大白天睡觉？你管我啥时候休息？反正你就是不能讲。是，这是哪来资料书澄清啊？在这扫破来。你说谁老是澄清啊？你还说澄清啊？你是干嘛的呀？我是老板，你说我是干嘛的？再给这胡闹影响我的工期，信不信我找帽子叔叔给你逮起来？你给他敲敲敲，影响我休息，还不让我上来说？你当初你多欺负你不是？逮住！谁呀？谁吃饭媳妇？哎呀，逮住你过来！你要再晚来一会儿，我会打的呀！谁敢打俺媳妇？你不出去打听去，我可是个小儿子，贴过10万件大文。我去，这是啥玩意儿啊？我看今朝不动点真开是不行了呀！赵老师，你等等我，你还行不行？